这就看于你怎么传承了，你怎么跟孩子说了。你最起码的，你得教育孩子会说您，你得教育孩子会知大让小，疼兄爱弟。这是最起码的。还有一个，你说这北京吗？说叫大爷，人都管我叫大爷，60、70岁都见面叫我大爷，管我媳妇叫大奶奶。这大奶奶不是随便就能叫的，你得够那个角儿，得有那味儿，人才称呼你大奶奶呢。你以为那大奶奶能随便叫你？你做的差一丢丢都不行，谁叫你大奶奶呀？也好像代表一种那个到了那个尊重的那种地位到了那地位，你要不够那角儿，就是没到那个份儿，没到那一份儿，或者说您没有那范儿。为什么你叫范哥？我老说你叫范爷，是不是？你叫范，跟范儿它俩意思，是吧？你得有那范儿，人才尊重你，叫你大奶奶。其实是什么？大哥的媳妇儿，就是大少奶奶，大奶奶。还有一个，说这提起这话，咱就提这说这大爷，说这大爷这俩字儿，你看现在我一说大爷，这就有点挤得你贬低你。说叫人大爷啊，这就是什么呀？正常的聊天，正常的。这一说大爷干了，这就拿你打刮皮匠了。为什么呀？比如说啊，说你这小子吃喝嫖赌，大爷您干嘛呀？您干嘛去呀？就耍你玩，逗你玩，是吧？一叫说这个大爷特正经的，聊着大爷您过来一趟，大爷你把这递给我。这都属于正常聊天。他这一人一变，就给你装进去了。比如说吧，说你上哪儿了？说我上韩村河了，是吧？说啊，我要拿你耍着玩，大爷上韩村河啊，就干了，给你搁进去了。好事上韩村河，不好的事上韩村河，就有点耍着你玩的，就多加这一个儿，因为他有表情有助力啊。大爷。您这是我上韩村河啊，这河啊，就给你掉进去了。为什么说老北京人他不会骂人？他不是不会骂人，他有制约，是不是？他一拐弯，随着就给你拐进去了，拐进去了。老北京土话就给你弄一咣当雷，给你挖一坑没雷，你就跳进去了。所以说呢，为什么人家有时候过去这老说你别跟老北京人斗壳子。你像那地格那都是后话，斗壳子，别跟老北京人斗壳子，你斗不过。他骂人不带脏字，损你啊！老北京土话，你能扎在那里边，人都说这叫什么自刎呢？叫刘邦什么乌江自刎，能让你这跟小脑袋自刎去，他能挤得死你，你知道吧？他这个就是什么呀？一代一代传下来。